我发现俺家冰淇淋取出来之后，除了我吃，好像没人嗑。我爱腌地方。那不吃吗？我不敢吃。刚好还是好东西。对。上次李奶说的吃2块就好了，我吃2块真好了。我要吃2块干可能是。更严重是吧？我主要是因为这本来都干好了，都好几天了，都快好了，我自己感觉快好了，我才敢吃的。我给你买的那烤红薯还在那放着呢，冰箱里边好几块烤红薯的。冰箱放着有烤红薯。还有好几块的。因为你好弄看我爱吃，我爱吃烤红薯。那屋里空调开能坐这干的？这不在吗？不在，我感觉这出来都给烤火里上的。烤火冒冒汗带进去，我在那屋里那月跟就有在屋里晚上，我都在门前门外头坐，我不敢进屋里那都冷死冒凉气。你穿长袖啊？穿长袖那个腿裹一下子，哎不是。两盖都冒凉气还是哪哈了？你别对着那个空调那哈，对，别对风那哈，往那边坐坐，看点凉气儿。在门里边坐着那有他姐姐在这玩，我坐着门里边都冷，我干脆我坐门外头。我的天哎，那门里边我感觉坐着那屋里那空调开了，快跟没开上的嘞。开了在那前夫有人要是放上还冒汗。真的，他都比外头那嘛，你坐着在外边烤着冒汗，他带进去。俺不理解，那怕冷。虽然这裤子太薄了嘛。这裤子薄它是薄，这在外头它不冷。这外头快40度了，这对着地皮，我打个鸡蛋上去，我估计那鸡蛋板给我变白的，你信不？地皮烤的热腾腾的。那算。给你们看看现在这儿有多热，看俺门口这一片菜。全部都齐刷刷的蔫了，又热又干。这都大瓜秧吗？今年大瓜不种啊。这个真是的。往年像这个时候结的大瓜都嘟嘟嘟嘟的，这样来往的人看都眼起饭了。今年这连个大瓜牛都见不到了。你看这哪有啊？天太热太干了，小还懒得小的来，小它都能拿的，不小。估计这个时候地里有草晒的差不多了，蔫了。地里都没有草，你往那往问去，这片哪有草？太热了，太干了。我的冰棒快发完了，给你们看看小凤在干啥。我这有孩子没？天天往那一躺，爽歪歪啊！一身哪都是的，可以别了。在屋里待着有风。这儿在屋里待，树林凉快些，还有点风，自来风。是吧？这个时候农村还是比较悠闲的，你像地里也没有啥草，也没有啥农活，大家都比较悠闲自在。但是再等1个半月或者1个月，都该开始忙了。忙的时候又是一天能吃上饭，都已经很不错了。农事都是忙的时候忙事，闲的时候闲事。看到这个麻将桌没？之前下午的时候都是在这打麻将，在树林里打麻将比较凉快，还有自来风。但是这几天实在是太热了，一般都是上午来，下午都在家休息。小爷爷，跟俺打麻将好吧？这个是啥？眼镜。眼镜。这个是啥？你看这个是啥？小鸟。这个嘞？你看这个。这个是啥呀？来，鸡爪。这是啥呀？鸡爪。那这个是啥呀？
鸡爪、猫爪。你看这个啥？棍。这个嘞？这个嘞？辣椒。